小发刚斩杀完主管蛇，正处于冷却状态，迎面遇上了司马村的少年们。原本大家还处于小童鞋见面的问好状态，一看小发收获了2级受精，立马掏出了武器，忒厚颜无耻了！别人凭本事得到了受精，居然想明抢！司马村这个带头的少年，分明就是思想觉悟有问题啊！话说之前和小发分开的小伙伴，果然之后遇到了好几波荒兽，队长长生也遭不住了。兄弟们，别唠嗑了，赶紧还是找回小发吧！正说话间，一群荒兽声传来，司马村的小伙伴明显不是小发的对手啊！就这，咱哪来的底气来抢受精呢？这下完美，自己还被迫缴纳了受精。本来以为小发就这么霸气的解决司马村少年了，没想到话锋一转，他主动为大家烤起了蛇肉，就连小狐狸也对小发的手艺赞不绝口，再次心疼大绿啊！不仅贡献受精，还成了口粮啊！不经意的回头间，小发还发现了陈灵珠。接下来龙头村的小伙伴们能集合吗？快在评论区留言吧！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儿。